今天中午12点，为期3个半月的东海伏季休渔期正式结束。按照往年的惯例，我国大批渔船又将出海捕捞。农业部已对沿海渔政船艇提出了要求，做好一切围渔维权的执法管理准备。在浙江乐清沙港码头，各种渔船静卧港口，渔民正忙着为开渔做准备。车啊，修理啊，网啊有补啊，修理网啊。别人什么东西都要修理好，马上要出海。农业部明确表态，钓鱼岛附近海域属于我国渔民历来所称的闽东渔场、台北渔场，是我国浙江、福建、台湾等地渔民祖辈传统的谋生渔场。但近年来，日方对我国作业渔船进行干扰驱赶，严重影响了我国渔民的正常生产。最近的一次发生在2010年9月，一艘中国拖网渔船在钓鱼岛海域被日本巡逻船拦截，船长詹其雄在被非法抓扣17天后才返回祖国。那个钓鱼岛是中国的嘛，我去那边打鱼是合法的嘛。那边人抓我是犯法了，我没有犯法。据不完全统计，福建、浙江等省每年进入钓鱼岛海域作业的渔船超过1000艘。防止日本方面的非法行径，切实保护中国渔民的权益，成为各界关注的问题。我想今后我们的海监部门，我们的海监船不仅要向他们喊话，不仅要在钓鱼岛继续宣示主权，而且要让这种宣示主权常态化，并且呢利用这种常态化，甚至要驱离进入该海域的日本的这样一个海上保安厅的巡逻船，因为他们非法侵占了中国的这样一个领土主权。那么同样，为了保护我们渔民的生命安全和我们渔民正常作业，我们的渔政部门也要加大执法力度。